我是虫草川贝膏，我是强力枇杷露，我俩都能止咳，但针对的情况不同，用错了的话可能会越治越严重。我擅长调理阴虚久咳或痰热咳嗽，像咳嗽重浊、痰多粘稠、咳声短促，尤其是清晨起床前后比较明显，这时用我就比较合适。我擅长调理肺热燥咳，像干咳无痰、口干咽燥、喉咙干痛、痰少而黏，用我就很不错。我是由发酵虫草菌粉、川贝母、枇杷叶等中药材组成，能够清肺补肺、止咳平喘，口感清凉甘甜，能缓解呼吸道黏膜的敏感性。你这些成分我都没有，但我有枇杷叶、桑白皮，止咳效果明显，化痰效果次之。要想使用我，每天3次，每次15毫升左右就行，但我含有蜂蜜。如果你有糖尿病，要小心使用我。一般每天服用3次，每次15毫升左右，但我含有罂粟壳，有成瘾性，不宜久服。年老体弱者要在医生的指导下使用我。你们分清楚了吗？